你又在整理这些不好说的东西啊？不好说。前几天有网友留言啊，因为现在冬天了嘛，那我想寄一些东西去偏远的小学啦。我去年也有做过啦，这是有 logo 的，这厂商一样找上我，但是没关系。我就是跟他说我没有贩售的商业行为，就是有网友留言我就寄过去给他们啦，偏乡小学等等啦，很好用啊，全新带包装的哦。我们不是拿用过的送人家我们没有这么没品，好不好？而且保温壶、口罩，这当初我疫情买了10万个，然后我也有发给一些警政机关啊，或是一些流浪汉啊，他剪纸干嘛，他都没戴口罩，我都直接发给他们。然后这些我也可以去给偏乡小学啊，那有需要再联络我们哈。记得关注再走哦。